这盘棋呢年代就比较久远了，出自1966年。当时呢中国象棋队访问越南进行一个友谊赛，那执红方的是胡司令，黑方是越南的棋手张仲宝。这盘棋很精彩啊，咱们直接开讲，请看棋盘。那开局胡司令中炮，黑方跳马，红方跳马，黑方出车，红方出车。黑方没有挺卒，他选择曲头屏风马。胡司令这里挺七边，黑方挺七卒，红方进车过河。黑方选择一个左马盘河的变化，这是非常经典的一个布局。那下一招黑方就准备冲卒踩车，胡司令静观其变，先跳个正马再说。这里黑方如果直接冲卒踩车呢，是占不到什么便宜的。未来呢我会发作品详细讲解这个左马盘河。那本局呢黑方先补了一手象7进5，下一招就准备冲卒踩车了，红方把车一退。那这时候黑方也是冲卒踩车，胡司令平车一杀。那么走到这儿呢，黑方一般平炮拉住的居多，当时呢黑方选择平炮到视角，这样走也没什么问题。接下来红方起横车，黑方进炮过河，可能要平炮打象。那胡司令针对这招棋选择冲中兵，黑方呢还是平炮瞄住底象，可是胡司令呢置之不理，继续冲中兵。那么这招棋一走，黑方绝对不能先打象一将，这里基本上黑方要丢子了。那这一将红方就不是。那这个棋黑方虽然说打了个象，当时挺爽的，但是你看这个炮的位置很危险，而且他这个盘河马也是个问题。那现在拱着马，你说你怎么办？你要是冲了，那红方进车一抓，这个马死了。那这里肯定有人会说没事儿，黑方可以往上跳，因为这里踩着车嘛。但是红方呢可以平车杀卒，那这里又捉着马，那黑方不是踩着2个马吗？随便你踩，你随便挑一个吧。这个时候红方平过来抽车，那这样就更得不偿失了所以说这样走不行。那我们再回到这儿，刚才说了黑方不能把这个兵冲掉，那黑方如果说回马踩车行不行呢？那这样走红方就先拉住再说。那现在中路这个兵的问题还没有解决呢，如果你拱掉，红方一跳马，那一会儿中路打一将再上马踩马，这个子呢还是要丢，那这样走也不是很好。我们看实战，当时呢黑方平炮打底象，红方往前冲兵。那黑方既然能跟胡司令下棋，也不是一般人他先把中兵拱了，拱了以后，当时胡司令选择上马腰对。那么红方现在还能不能进车再次捉马呢？这样走呢也不是不行，但是跟刚才的情况就不一样了。黑方这里有个平炮一将的棋，那红方只能一车换双了，踩炮，黑方把车一飞，红方踩马一将。那如果黑方再回将，红方继续跃马盘头。这个棋虽然说红方少一个车，但是是有攻势的，还算不错，红方也不亏。那当时黑方把中兵冲掉，红方直接上马腰对，黑方踩了，红方也踩掉。这时候黑方出车捉炮，红方打中卒一将，黑方不是，红方再加个中炮。那红方这个造型明显是有攻势的，那不出意外红方可能会继续跳马。那黑方呢先把车提到巡河，防止红方往上蹦那红方先平车捉一下视角炮，黑方呢进炮封锁，这里是弹子炮。那现在红方这个马也不敢跳，一跳中炮没了。那这时候胡司令先拱个边兵，防止黑方平炮打掉。这时候黑方出类车，那红方移形换位把车平到这边来，下一招可能要跳马了。那黑方呢平炮挡住，那胡司令进车到卒林，可能要平车吃卒压马。那黑方呢也进车到兵临线，就是说如果红方吃卒压马，黑方有个平炮打边兵的棋，这里打着马，如果说红方往上蹦，黑方还有个平炮一将的棋，就是如果红方踩掉，黑方就平炮打过来，如果红方不踩他补士，黑方就进车抓中炮。而且这招棋抓中炮是假，下招还要出将铁门栓。那刚才红方要补士6进5，黑方还有下底炮，这个棋也不是很好走。我们看一下实战当时胡司令进车到卒林，黑方也进车到兵临线，但是胡司令呢没有平车杀卒，他直接就上马了。那这招棋走，黑方不敢平炮打兵，红方踩马，这是个杀棋车砍底时就死了。这棋黑方还得平炮过来挡车防守，这肯定不行。
那么当红方跳马以后啊，黑方直接就现炮一将，他希望红方踩回来，但是胡司令呢直接补士了，没有理他。那这里还踩着马呀，那黑方赶快把马逃开。这时候呢，胡司令继续催杀，平车站肋。这里暗藏了2种杀招，我们演示一下。假设还是轮到红方走，红方第一种杀招呢，可以直接往上跳马。现在车砍底士是杀棋，卧槽也是杀棋，这个棋是解不掉的啊。那么第二种杀招呢，是红方不跳马，直接就弃车砍底士，黑方只能老将吃了，红方上马一将。这里是车将马将，黑方只有回将，红方沉车下底就是绝杀。哎，这样一讲大家就明白了吧？这个棋非常的毒辣啊！我们看实战。那当时呢，红方平车站肋，黑方呢也看中这2个杀棋了，他选择平炮挡住。那现在红方再跳马没用啊，人家用马踩掉就行了。走到这儿呢，胡司令直接平车杀边卒，黑方进车抓中炮。那就在这个时候，只见胡司令嘴角再次上扬，露出那让人胆颤的神秘微笑。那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只见胡司令手起刀落，直接马踏中象，一招毙命。那这招棋走完，黑方愣了半天，随后投子认负。那么红方现在这里踩了车，首先黑方不能用象把马飞掉，不然红方沉车下底一将，黑方垫住，打中象就绝杀了，直接重炮带走。那么第二种情况，黑方如果直接砍中炮行不行呢？那这样子红方也是下底一将，这里无论黑方是垫炮还是垫士，红方都是上马绝杀，这里是马炮双将啊。那么第三种情况，黑方直接出将行不行呢？那也没用啊，红方下底一将，老将上来回马一将，只能上到3层楼，再退车一将就绝杀无解了。